看都没看完你就抢答了。味道都是焖辣条的辣度，松辣火鸡面的辣度。妈妈回老家了，早就回去了。顺丰哈，只有这一场，宝宝，等我下播之后，你再来回购这个链接，它就是预售，27号才能买，就是过完年之后才能给你发走。对，我等一下就走。现在的话，今天拍年前都能到。为什么这场我还没下播？下播了之后就要成预售了，我就要卖50多的鸡爪了，就不能卖这个价格了，知道吗？酸辣粉年前都能到，现在买。没事的，会一丢丢没问题，没问题，解馋还是可以的，姨妈可以喝。等一下再吃。微辣螺蛳粉辣条的中辣火鸡面，辣，特辣小米椒，不用管。今天在我直播间都是年前能发啊，都能给你看，都能收得到。你等着吧，不用管，年前都能到。欢迎美美老婆。黑老婆灯牌，饭前喝，空腹200-300毫升的水泡上一条。微辣螺蛳粉辣条中辣火鸡面，不要紧，会到的啊。谢谢亲爱的，没关系，盖子掉了你联系客服，他会给你处理的，是吧？太暴力了。运输暴力。对。不会，它辣椒面，手工辣椒面。有没有可能是鸡爪子装的太满了，在路上爆了？可爱到膨胀，好吃到膨胀。酸辣粉什么时候吃？好，酸辣粉拿出来看一下。哪里？对，在那个地方，在我家冰箱那地方有一箱子。我不想动。潘里米酒年前能到，都能到。我车子里面10几样品，只有10几个品呢，年前都能到。除了纸巾哈，包括这个手镯都是过年不休息的。但这个过年等一下明天就休息了，就今天晚上8点钟，我再播一场的时候，这个链接就卖不了了，这个鸡爪卖不了，39号8 500克的就卖不了了，卖55的，而且还是比较没有什么太大区别，因为那个是从云南发货，运费更贵。这么多想抢我这口饭碗的。50多的有面粉条，对。麻不麻嘴？但这个是包，就是合格的哈。没有花椒哈，没有花椒，花椒太贵了。掏点双柚来。正常吃饭都可以喝双柚，你们过年过节你不得囤一点双柚啊？双柚等一下也不能发了哈，明天就是今天一天，明天就不能买了呀。这个牌的话年前都能到，你备着，大鱼大肉之前来一条，大餐之前来一条，正常吃饭的话一天喝一条，饭前喝。没有腥味，宝宝，手镯在这里。这个手镯估计30多克，然后是实心的，不会是像吸铁石给吸走的。买回去10年内掉色了、发黑了、变形了、断了、不亮了，都给你换新的。10年。10年之前，我不认识你，你不属于我，我们还是一样，活陪在一个陌生人左右。走过渐渐熟悉的街头。10年之后，我们是朋友，还可以问候，只是那种温柔，再也找不到拥抱的理由，居然最后难免沦为破音了，扣钱。朋友。发顺丰对，发顺丰。吃鱼吗？等一下吧。今天拍年前都能到，超过3句。不会吧？没事儿，这怎么会呢？我又不是开演唱会。怀抱居然不，人家才艺主播这不都是翻唱吗？真的是，我也没收你门票，还要交盘费。热情我到了，好好吃包的啦，还发货吗？对，就这一场，宝宝，来自云南瓦味，纯香纯辣，不甜不麻不辛不苦不酸的一个鸡爪子，香香辣辣的。今天拍1罐500克，13到18个，39号8跟你安排顺丰，年前都能到。你到了今天晚上8点钟，我那一场去播的时候，我晚上8点钟再开播，这个买不了了，因为这个已经预售了啊。我现在为什么没下？下了之后就是预售，就是卖55的了。吃的中辣，中辣螺蛳粉，微辣螺蛳。